嗨，这里是第一名 Studio， 我是大明。在舞台上会不会觉得自己演出品质没办法很稳定，也没办法放心的去演出？今天我来告诉你，在舞台上你需要知道的几件事情。站到舞台上，首先你要先知道这个舞台大概是什么材质。那以学生来说，活动中心、礼堂都是学生最常表演的场地，背后跟左右两边常常都是许多布幕，或者是甚至是杂物。那这些地方都会让你在台上吹口琴的时候，音量变得很小声，你会觉得很累。那这时候如果你用过多的气去把你的音量撑大的话，你会发现你会造成很多演奏上的失误，因为你换气不顺。那你很辛苦在吹口琴的时候，你队友也会比较难以判断你的声音是否跟平常在吹口琴在练习的时候是一样的。好，所以我们要特别注意我们用气的控制。那如果你已经提前知道你会在这个场地演出的话，那你记得在你午休的时候或放学的时候，多多到这个活动中心或是礼堂做练习，让你的头脑、让你的耳朵、让你的队友习惯一下在这个礼堂里面所发出来的声音。乐团走到中期或后期，你开始会接触一些民间团体的邀请演出，或者是县市政府的艺文活动。那县市政府的艺文活动其实有很大的机会会办在音乐厅。音乐厅比起礼堂跟活动中心，它的声学效果因为是经过设计，所以听起来会比较好。那你在舞台上的演出感受也会比较安心，因为它是透过设计的，所以你在跟队友合作，队友所做出的音乐上的表现、音乐上的变化，你都可以比较容易且清楚的听到。即使是在没有音响的状况下，它的声音听起来也会比礼堂跟活动中心好很多。这时候你在舞台上演出，品质就可以相对的稳定，而且安心不少。接下来你要注意声音比例的问题。每个场地都会有不同的声响效果。你在 A 场地练到完美的演出，几乎没有办法直接复制到 B 场地去使用。也就是说，到达这个舞台，不管你是在彩排还是在演出，你都要时时刻刻把耳朵打开，并且调整你自己的吹奏方式。那以我这几年的演出经验以及教学经验，例如你带学生到比赛的赛场，例如后面都是布幕的这种地方，它的声音绝对不会跟你在女巫店 Live House 这种房屋结构所演出的声音是一样的。那如果你人更多一点，你在县市政府的音乐厅，或者是你在世界口琴节的演奏厅，甚至更大一点，你到韩国首尔口琴节，它是面对一整个草皮几百人的这种户外开放舞台，每个声音听起来都会不一样，所以你必须时时刻刻调整你自己的演奏方式。如果你有机会累积不同的地方、不同的表演形式，那绝对是一件很重要的事情。第三点，音响的使用。在初期你还没有这么多金钱，还没有这么多专业知识的状况下，你很难拥有一个比较稳定的音响效果。那在我这几年带学生去演出的状况，比较常遇到的是，例如我想要演出五重奏的曲目，但音响公司只给你3支麦克风。那其实这个跟沟通其实有很大的关系，因为音响公司对于口琴的这个乐器，它并不是那么的熟悉。也就是说，口琴它是一个新兴的乐器，那口琴重奏又是更新的一个领域。大部分的音响人员他是没有看过这种演出形式，那他自然就不知道你应该要怎么样去配置这个麦克风。所以，如果你能有顺畅的沟通，那这个状况一定会减少很多。在舞台上，如果你不是专场的音乐会，你可能是别人的音乐会的其中一小部分，或者你只是某一个开幕的小片段，那彩排时间可能就只有15分钟，只有20分钟，只有短短的时间里面，你很难把音响调到一个非常完美的状况。这时候你要调整音响的目标就是不要太难听。好，你把一些很刺耳的声音剪掉，把一些会回收的频率稍微调整一下，这样就可以了。能在台上稳定且安心的吹完，才是这个15分钟、这个20分钟彩排的目的。所以你在
台上演出，在台上彩排的时候，你就要适时的把耳朵打开，去听一下这个场地带给你的回应，然后哪些吹法、哪些嘴型会造成这个场地很难听。能把曲子安心且稳定的演完，是在调整音响初期最重要的目标。世界上有很多厉害的演奏家，在舞台上演出的时候，站位方法都不同。那我们以口琴重奏的角度出发的话，大家可以先参考以色列的 The Adder Trio， 他们是3个人3重奏的状况。主奏站在正中间，贝斯扣的站在左右两边，这样可以让主奏完整听到低音跟节奏，那也可以让你在舞台上演奏起来声音是比较完整的，听起来也会比较安心。以学生的角度来说，你在知道一场演出之前，你一定会对这个谱有一定的熟悉程度，而且你们也会练习一段时间，所以我会比较建议你随着谱的编曲方法以及主奏是谁去做前后站位的调整，让主旋律站在比较明显的地方，这样视觉效果也会比较好。因为编曲的方法不同，所以每个乐团的站位方法比较不一样。那以 Judice 口琴乐团来说，他们的编曲大部分主旋律会集中在某一个部别，那这个部别就会拥有比较多的视觉效果，所以他们就会选择3+2的方法，3个人在前面，2个人在后面的这种站法。那这种站法在正面的视觉效果其实是非常好的，然后如果你今天有录影跟拍照的话，也很容易拍得出乐团前后站位的景深效果。以天狼星口琴乐团的编曲来说，我们比较少把主旋律都集中在同一个人身上，所以我们在做队形转换的时候就要做出相等的回应。主旋律的人我们会请他站在比较前面的地方，其他部别会站在比较后面。那如果角色互换的时候，主旋律的人就要往后退，那换成主旋律的人你就要往前站。我们希望透过这样的队形转换，让目光集中在演奏旋律的那个人身上，然后其他人就可以比较安心的做好你的配角工作。那同时你用这种方法站位，你会很考验你对于每个段落的清晰程度，你的头脑是否可以很冷静的记住你应该要站在什么位置上，然后怎么样的位置关系才会让摄影师会有比较好的拍照角度，还有比较好的景深。除了一些常见的站位之外，我们也可以透过一些设计，让你的视觉辅助听觉。以 Fata Morgana 续这首曲子来说， Rob 一个人坐在椅子上，其他3个人站在旁边吹口琴，会让这个曲子的孤独感更增加，然后效果也会更好。最后一点就是团员间的眼神交流，在舞台上一个小失误可能就会影响到其他人，让其他人也发生失误，它就会变成一个恶性循环。那比较好的做法是，你可以把谱背起来，这样你就有更多时间去聆听你的队友所吹出来的东西，去看你队友所做的肢体动作，并且回应他。那这时候如果你收到队友一个安心的眼神，或者是一个很明确的点头暗号，那你就可以在这首曲子里面演奏得更安稳，你也不会去影响到其他人，其他人也不会影响到你。在练习时候的成果完整展现在你的演出，才是一件最重要的事情。以上就是今天所分享的舞台内容。那如果你对于口琴课程有兴趣，也欢迎到下方资讯栏，里面有更多详细的资讯。这里是 D-Min Studio， 我是大明，我们下支影片见，拜拜。